方获报学校里发生打架事件，骑着警用机车十万火急要赶往现场，至少有三名学生被闯入学校的校外人士打伤，地点在辅仁大学进修部旁边的凉亭，特别挑了没监视器的地点。受害的其中一名男同学被打到脑震荡，担心又遭围堵，长达一个礼拜不敢去学校。他的男朋友就直接对我动手，他就从我的右边太阳穴直接打过来，其他人又准备要动手，然后我朋友他们又来阻止，然后结果他们就变打我的朋友。当天男大生和一名黄姓女同学约在学校要谈两个月前的车祸赔偿事宜，突然车上冲下来四名校外人士朝他头部殴打，旁边两名同学见状制止，也被对方打伤。而动手的肖姓男子疑似是黄姓女同学的男友，更传出他疑似有红人会背景。一切源头就是发生在3月23号这起车祸。当天被害人和几名同学一起上阳明山看夜景，他帮忙开车，在大家下山却发生了擦撞意外，整台翻了，车上多数人都是轻微擦挫伤，只有这名女同学自称脊椎受伤，说父母求偿250万，但金额过大，男大生无法负担，表示会先洽询保险人员，没想到会有黑道找他。事情发生到现在我都没有去学校，因为其实还是会就是会害怕，在学校可以安全一点，然后结果约在学校里面还是发生了这样子的事。其实当下辅导校安单位赶到现场，就有立刻帮忙报警并协助就医，三名学生也已经提告伤害恐吓，警方也打算进一步追查这几名打人的校外人士到底有没有帮派背景，不会轻易放过他。 TVBS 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